各位网友大家午安，今天我们看到明明是要跟大家讨论两个议题，一个是有关我们就是 NewTalk 掌握了那个公示法修正草案的一个独家新闻哦。那这个我们今天来稍微讨论一下这个草案的内容。那另外就是今天卫生署也要公告放宽那个美国逮捕牛肉，那这个因为现在就是还有关狂牛症的这个疑虑，所以其实像消基会这样的一个社团都还有提出反对的声音这样。那我们等一下也会就这个新闻看后续还有什么发展来讨论这样。那首先我们先来讨论有关这个公示法修正草案哦，这个原会这边有掌握的这个有关修正草案的一个相关的内容，那这个内容到底有哪一些方向是有做一些什么样的调整？好，公共电视法这一次啊，我们根据新头部掌握到的讯息哈，那我们发现它的确有些修正。不过在谈这个之前，我想有个基本背景可以跟我们的啊网友们先说明，就是公共电视法的一个重要性。它牵涉到我们将来整个公共广播电视集团的发展架构，所以从这个架构的当中，我们知道了透过公示法知道这个架构将来会去何去何从，那这牵涉到我们台湾的整个广电环境，所以我觉得它有它的重要性。那第二个是做一个背景说明，是整个公共电视法的研究，从这样算起来应该是四五年前啊，在2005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呢，当开始要形成公共广播电视集团架构的时候，那么理论上民进党的执政的政府就应该对公共电视法要思考到未来的需求来进行整个公示法的研究，但这个研究的工作在后来民进党政府轮替执政啊，他失去了执政权之前，他没有完成。那么现在呢，国民党执政之后，也等于说经过了差不多一年多的时间才完成这个架构。所以理论上来讲，这样的一个时间的延宕，已经使得公共电视的运作上产生一些困难，也使整个公广集团未来发展的架构啊都不清楚，造成很多像华视啊、原住民族电视台、各家电视台员工的一些困扰，像这些都很具体的存在。所以我觉得公共电视法的研究有这样的一个意义，跟它的时间延宕所造成的后遗症，所以我们很希望公共电视法能够赶快进行研究。但我们现在终于看到这个曝光的资料，这个资料里面大概有几个重点，根据我们现在所掌握到的情况，第一个重点就是说，它明确的在公示法里面纳入了原住民族电视台、客家电视台作为它的公广集团的一个成员，虽然它没有用这个名词。那第二个部分就是华视的部分，那原来它是透过一个法律叫做《无线电视公股处理条例》，那通过这样的一个条例，然后来规范了华视跟公视基金会的关系。那这次他也列了一个专章来处理华视将来跟公视基金会之间的运作关系。那第三个部分呢，我想就是所谓的宏观电视，这是我们对整个集团架构里面的另外一个成员的了解。那么在当时无线电视事业的公股处理条例的时候，由侨委会所经营的宏观电视，事实上也是纳入了公广集团的架构。可是在这个新修正的法当中，我们完全看不到宏观电视的处理，那这代表着是不是未来政府希望把宏观电视收回，由政府直接来经营，还是另外有其他的打算？我想这个也是另外一个值得观察的面向。所以第一个是说整个集团的架构，包含了原住民族电视台、客家电视台，也处理了华视的关系，虽然这还有很多问题，但是宏观电视是没有着落的。那第二个，这个新修正的法里面也处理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预算的部分。那预算的部分呢，在现行的情况之下，公视是每年获得政府的捐赠9亿元。嗯哼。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这个原住民族电视台跟客家电视台，这里面大概每一年有7.6亿元左右的捐赠额，这两个加起来大概是16.7亿，接近16.7亿。那这16.7亿呢，依据现在新的草案，他希望将来整个公广集团里面，就刚才谈到这几个机构，将来能够获得新增的补助呢，他做了一个法案的规定，是不得少于28亿。那换句话，大概会比现行的情况多了10几亿。这不到12亿的情况用在什么用途上呢？根据他法案的说明，他可以用在公视未来要发展的数位频道，包含了高画质的频道。那第二个呢，他可以用在华视对于他经营上的一个支持或补助。好，那这个问题就出现了，就是说这个28亿是不是足够支持？那这个等一下也许有计划可以聊，这是第二个重要的规定啊。第三个规定里面，当然后续还有很多相关的规定，但是里面有一些规定会很敏感的牵动到政府跟媒体之间的关系。过去公视基金会因为它并不需要有
因为它是固定的政府捐赠预算，所以它就是循那个年度的捐赠预算，它知道大概就九亿，所以它就编列它的工作计划，只是送到新闻局，新闻局基本上并没有核定的权利。嗯，可是现在一个情况借了一个缺口，这个缺口就是我们的基金会的捐赠数额是根据实际的情况然后再进行考虑，就变成公司基金会将来要送工作计划去交给新闻局去核定。那理论上如果这个部分是仅止于财务部分的讨论，预算的讨论的话，这个问题可能还是小，可是照字里行间这个文字条文的意义来看，就变成它可以核定整个工作计划。那这会不会改变呢政府跟媒体的关心？这可能也会引起注意。好，其他有关公共问责制度啦，还有有关于一些细部的规定，这个整个组织架构设立的执行长，还有很重要的增加的两名员工董事等等这些规定，我想都很值得国人来关注。那我想这个应该也会是各界大家可以一起来参与来关心来讨论。所以像其实他现在这个案子是还在新闻局这边嘛，哈，他后续可能就要再送到行政院去审议，就是他的后续的流程，还要跑，包括还要再送到立法院。对，依据我们的行政机关的立法流程，大概是这样，就是第一个他由主管的部会，那么他会来进行讨论，还有内部的研议或者外界的諮商。好，那现在当然有一个状况是这一次。新闻局在新的新闻局在研议公示法的时候，并没有有听说有召开两次内部的专家学者咨询，可是这个会议的活动基本上是没有公开的。好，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说，根据这个作业，我们的了解是新闻局最近希望能够尽快的完成新闻局这个阶段的公示法研修。那依照过去的既定行程，就是他要送行政院。院会去审议，那行政院通常在审议之前，他会由一个政务委员来开会，来协助审查，就是跟各机关之间再确认一下，比如说未来就会出现了原住民族委员会、客家委员会或者是侨务委员会等等主计处、法规会等等机关对这样的条文有没有什么意见，都政务委员的审查也都 OK 以后，他才会正式提报到院会来讨论。好，院会讨论通过以后，他就会送立法院审查，那立法院就是所谓的一读、二读、三读，经过这样的一个程序，他才能够完成。所以这个法案从现在这个角度来讲，还只是刚开始而已，跨出第一步。但是这个第一步呢，我觉得是很重要的一步，因为它是主管的机关在这做的一个草案，我想各界还是值得关心。我比较好奇的地方就是像原民台或者是客家的电视台，他们现在的那个预算大部分都是原委会或是客委会提供一部分的补助，那未来这个法案修正之后，他们跟这些公部门的关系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改变？理论上从目前的条文来看，应该是趋近于良性的变化。在过去就是有个争议，就是因为我们无线电视事业公股处理条例，这个条例呢只是简单的说一个条文，说原住民族电视台、客家电视台就将来交给他的节目直播交给公视基金会来处理，这样的一个条文其实没有很清楚的说明彼此的关系。好，所以在民进党政府跟现在的国民党政府的时候，都把原民会跟客委会都希望当成原民台跟客家台有点是指导机关或主管机关，可是根据当时公视基金会的干部的要求，就认为说这个就不符合当初的立法精神，当初立法要把你从政府的手上拿到公司基金会，他的目的就是希望透过公司基金会的公共性让他独立自主来经营。那因此现在的问题就是，如果他能够正确的被放入公共电视法的修正之后，那么依据现在的规定看起来基本上应该是由公司基金会自己来独立自主经营，这会比原来的法案要更趋近进步。可是即使如此，这里面还是有一些问题，他做的只是做了一些初步的规范，比如说原住民族跟客家籍的董事必须在公司基金会的董事当中要具有至少一名。对，好，可是只有这些规定，那是不是就足以保障未来经营上的顺利跟完整，特别还包括了经费等等的问题。那现在原住民族还有一个原住民族原委会原民会那边，它还有一个法案叫原住民族文教基金会，这个基金会里面也有一个条文指涉了将来跟原住民族电视台的关系。好，当然依后法优于前法的规定，在这个条案中必须要做妥善的处理，不要误会到时候又是多头马车，这又会变成那个独立。